黑哥躺在病床上大喘粗气，他被确诊为一种奇怪的疾病——急性肥胖症，症状是身体不受控制的膨胀。医生把他拖进手术台，试图用麻醉延缓肥胖，但黑哥的体型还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变大，眼看手术台都快塌了。主治医生还想搏一搏给他做手术，但边上的副手和护士全跑了。医生转头一看，发现这家伙简直太恐怖了，他的肚子像气球一样迅速膨胀，眨眼的功夫就把医生挤扁了。很快，黑哥就长成了巨人的体型，撑爆医院走到大街上，大家被他吓得到处乱窜。此时，黑哥突然闻到一股美妙的香味，径直走向80米高的公寓。屋子里的美女看到巨人出现，被吓得瘫在床上大声尖叫。下一秒，他就发现自己的害怕纯属多余。巨人拽下一只大鸡腿塞进嘴里，吃掉后还打了个饱嗝，真是巨人的身体小鸟的味。就在大家以为他吃饱了的时候，黑哥突然捂着大肚子，面色凝重。天啊，他要放屁了！没错，黑哥想要发泄一波。撅起屁股对准大马路，紧接着地表掀起9级大风，老太婆扶着灯柱差点飞走，只有这个流浪汉依旧淡定，擦亮一根火柴准备点火抽烟。但他没想到的是，臭屁瞬间被火柴引爆，城市中心轰然升起一片蘑菇云。然而黑哥却没被炸死，噩梦吓得他抖了个机灵。黑哥不敢多想，决定马上减肥，坚决不让噩梦成真。